本节目由小涛睡前故事赞助播出，晚上睡不着那就关注公众号小涛解说，每晚一个睡前有声故事，另外不定期还有粉丝福利哦。涛哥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由粉丝推荐的泰国恐怖电影《厉鬼僵硬》。话说电影刚开始，看到一个很漂亮的小女孩在陌生的环境中醒来，左看看右看看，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自己身边都是没有双眼的尸体，吓得小姑娘连滚带爬的想逃离。谁知道这时扶桑嫂出现，小姑娘连忙躲进衣柜里，眼看着扶桑嫂越走越近，小姑娘是大气不敢出。这时扶桑嫂刚想打开衣柜看，小姑娘立马扑向扶桑嫂，赶忙就逃，搜索整个屋子，看到门上有个破洞就想从那里钻出去，没成想却被扶桑嫂又给拉了回来。到了晚上，被绑的小姑娘特别害怕，大声的尖叫，引来了扶桑嫂。扶桑嫂哄着小姑娘说哥哥姐姐们都很听话。小姑娘抬头一看，桌前都是被挖了双眼的小孩子，小姑娘更害怕了。扶桑嫂正要把小姑娘的双眼挖去，村民们及时赶到救了孩子们。原来扶桑嫂的孩子被烧死了，才收集孩子们，把孩子们的双眼挖去当成自己的孩子。村民们看到这一幕都心痛不已，纷纷上前拳打脚踢。有一个妇人直接拿刀子划破了扶桑嫂的嘴巴，使她看起来更加恐怖。然后村民合力将扶桑嫂吊在了房梁上给吊死了。镜头回转，原来是一部即将上映的恐怖电影，编制正在看放映效果。其中有个女子看到扶桑嫂上吊眼睛充血的一幕时就出去了，遇到了正在楼梯间抽烟的导演。与导演交谈之际，导演告诉女子想重新编制扶桑嫂上吊的那一段，两人抽完烟就走了。当女子重新回到影院时，发现一个人都没有了，电影屏幕上依然放映着扶桑嫂上吊吊死的那一幕。突然影片被关了，白幕上放映着一个女人吊死的影子，接着就听见了刚刚那女子的一声尖叫。这时我们的男主阿山出现，为了筹钱吸毒，他和同事准备录制枪版电影进行售卖。同事讽刺男主不敢看恐怖电影，男主磕磕绊绊地回答说自己只是不喜欢而已。就在这时眼镜男出现，把影片调包给了枪版电影贩卖者。男主此时心里比较恐慌，害怕不安全被抓，眼镜男分了男主一半钱就走了。在更衣室，男主用刚刚眼镜男给的钱下注。跟女主通电话时，男主才想到今天是女主的生日。女主翻了个白眼走出更衣室准备回家，却在楼梯口看到一个被钉在架子上的骨架，女主心里很害怕。这时楼道的灯在一盏一盏的熄灭，有只鬼也在一步一步靠近，女主吓得赶紧往回跑，鬼也在后面尾随着她。女主跑回更衣室大声敲门，却没人回应。就在危急关头，门打开了，女主一拳打在了眼镜男脸上。原来这一切都是男主计划好给女主过生日的惊喜。后来男主一行人为了给女主庆祝生日，就到街边吃着烤串喝着啤酒。这时女主以明天怕睡过头要回家，男主趁机会追上女主。妈卖皮，涛哥以为他会说送女主回家，却没想到他说了句今天晚上天气正好。男主回到影院，为了赎回女主的手表，所以只好录制枪版电影。然后男主回到放映室看袋子，而眼镜男则去影院录制电影。这时的男主边听音乐边看着手里的当票，心情很是复杂。原来男主当时没有钱吸毒，就拿女主的手表去当了钱，还打了女主。男主就这么睡着了，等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发现放映室的眼镜男不见了，急忙去影院寻找，没找到人，却发现了一部相机。男主打开相机查看录制情况，视频里的眼镜男像是被什么东西被吓到了，连连后退。这时的男主的同事告诉男主昨晚下注赌赢了，男主就拜托同事帮自己领奖金，并把女友的手表赎回来。交代完后，男主就去了眼镜男的家，敲了半天门才发现门是开着的。进了屋，男主还是没有找到眼镜男，却发现了地下的脚印，但是没看到人，男主就走了。半路上遇到了要录像带的一伙人，威胁男主一定要拿到录像带。男主无奈只好回到影院自己录制枪版视频。录制过程中看到影片中和眼镜男家同样的印记，男主便出去给眼镜男打电话，却听到了手机铃声近在咫尺。男主寻声找去，却在电影院中找到了失踪的眼镜男，还被挖掉了双眼。男主心里很害怕，就急忙跑出电影院。随后又有一个影子跟着男主跑出来，男主大声喊叫是谁，没有人应答，于是就跑向自己的车子。原来是男主背着扶桑嫂在跑。回到家，男主坐在床上休息，却听到自己浴室有声音。隔着帘子，男主发现有一个人在浴室梳头，准确的来说是个女鬼，但是打开帘子又只发现了一把梳子。看了看上面的头发，吓得连连后退。第二天男主上班打卡，刚拐角就看到有警察找眼镜男，男主就转了个方向走了。正巧这时女主一行人让男主帮助他们去弄海报，男主答应了。突然男主后面一张海报条幅挂了出来，男主盯着条幅看，
突然想到了什么，然后又回去看眼镜男录的视频。就在卡顿的视频处，男主看到了扶桑嫂的脸，站起来时又看到电影院坐着一个像扶桑嫂的鬼，男主急忙下去查看，苦寻无果就走出电影院。接着女主也尾随男主出来了，然后就看到男主录制的视频，得知男主在录枪版电影，以为又是拿去换钱吸毒，就开始指责男主。这时男主觉得隐瞒不住了，就把眼镜男的事告诉了女主，还提醒女主千万不要看这部片子，不然就会死。女主不信，以为男主是在吸毒后胡言乱语。男主的同事在电影院找到男主，并将手表还给男主，却不小心把手表掉在了地上。男主弯腰去捡手表时，却发现同事变成了扶桑嫂，吓得男主急忙逃离了电影院。穿过人群，又发现扶桑嫂在自己眼前，而且扶桑嫂还把自己的下巴给掰了下来。男主吓得又往回跑，跑进了电梯里。这时电梯突然没电，漆黑的一片使得男主更加恐惧。刚准备打电话的男主突然发现扶桑嫂就在男主身后，眼看扶桑嫂慢慢的逼近自己，电梯门突然打开，好不容易逃生的男主又被电梯外的扶桑嫂给打了回去。等人们再次发现男主的时候，男主已经抽泣的不省人事了。女主把男主接回家后，看到男主吓成这样，女主心里似乎开始相信男主了，于是在网上查询扶桑嫂，找到扶桑嫂以前的地址。男主和女主决定去扶桑嫂家里看一看。在路上两人看到很多没有双眼的人，到了扶桑嫂家，男主首先进入到房子里，发现这里已经荒废了很久了，而且还有很多老鼠，并且看到了吊死扶桑嫂的绳子。由于屋子老化，房顶上的电风扇砸向女主，男主为了保护女主掉进了地下室，导致昏迷。女主不停地叫男主，直到把男主叫醒。男主模模糊糊地看到女主走开，不一会儿地下室的门被砰砰地敲打，门被打开，男主看到女主走进来，然后女主刚要带男主离开，男主听到上面有人在叫自己。这时男主感觉不对，想摆脱抓着男主的手，但是怎么也放不开。突然一个没有黑眼球的女主冲到男主面前，吓得男主一下倒在地上，直到真正的女友叫自己才知道是幻觉。女主带男主到医院检查，医生说只是擦伤。医生问二人为何会到那间房子，两人说只是想解开扶桑嫂的死。医生很诧异地说扶桑嫂并没有死，而是在一所疗养院内疗养。原来当时村民以为扶桑嫂死了就离开了，没多久警察来了并且救了扶桑嫂。这时男主说自己看到的并不是这个扶桑嫂，而是电影广告牌上的扶桑嫂。于是男主又去找主演电影的扶桑嫂，两人打碎玻璃进入房子里。这时男主突然发现主演电影时的花絮，好奇的男主打开了录像机，终于知道了事情的真相。原来主演这部电影时的扶桑嫂因为绳索断裂成了真正的上吊，然后葬送了扶桑嫂的性命。男主看到这里才知道自己看到的就是这个死去的扶桑嫂，难怪刚开始导演说要切掉扶桑嫂上吊的这一段。这时的男主来不及多想，急忙跑回影院，却遇到了催录像带的两人。男主趁人群离开，跑回存放录像带的房间，把扶桑嫂的录像给烧掉了。接着出去的时候又上演了恐怖的一幕，男主很惊慌，内心的恐惧把男主的理智吞噬。男主失手把催录像带的男子打死，突然男子变成了扶桑嫂的脸，男主发疯似的跑了出去。然后男主此时发现到处都是扶桑嫂的脸，惊慌失措的男主追着女主就跑了，但是真正的女主却在后面出现了。男主进入到影院却找不到女主，这才发现自己跟错了人。扶桑嫂发了疯似的追着男主要杀他，男主为了躲避扶桑嫂的追杀跑进了一间房子，等到再想出去的时候门的那边变成了墙。男主打开旁边的房门，发现了好几个没有双眼的人，才意识到自己也进了电影里。这时的女主找到男主的时候发现已经迟了，男主被电影里的扶桑嫂挖去了双眼，而女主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男主被挖掉双眼。好了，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去搜搜看，我是涛哥。如果你有想看不敢看的电影，就私信告诉涛哥吧，涛哥每天为你解说一部电影，喜欢涛哥的就订阅我们吧，但一定要记得转发哦。